你知道为什么猫头鹰抓老鼠的时候老鼠不跑吗？其实老鼠根本听不见，因为猫头鹰的飞行几乎是无声的，它的翅膀前缘有一层凸起的梳状结构，能减少飞行噪音。另外，羽毛表面覆盖细密的绒毛，能吸收振动声波。那猫头鹰为啥看东西头扭来扭去的？因为它的眼球是圆柱形，并且被鼓膜环固定，无法转动。为了看清猎物，只能转动整个头部。那这样转动不会拧断脖子吗？不会，人类只有7节颈椎，但猫头鹰有14节，能够旋转270度，再配合眼睛的视野，完全能做到360度无死角监视。为什么猫头鹰的耳孔那么大，还能看到里面的眼球？其实这种结构能更多的收集声波，而且猫头鹰两边的耳朵一高一低，大小还不一样。猫头鹰利用声波传入双耳的细微时间差，能精准定位声音来源。那为什么在民间会把它当作报丧鸟？它能嗅到濒临死亡者体内的腐肉气味，会发出叫声预警。但在自然界中，一只猫头鹰在夏天可以捕猎1000只老鼠，相当于保护了1吨粮食。